刚刚经过废品店啊，看到这个电视机外观还可以，所以花50块全款拿下。修好了赚500，修不好亏50。来看一下 TCL 50LM， 我们开机来看一下。那背光已经点亮了，看到没有？敲一下，里面是有光斑闪烁的。那基本上判断它就是屏幕的问题，这就是灰屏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可不可以捡漏。群创奇美的屏，型号是 V500D-7。对于灰屏的故障，我们还是单边测试一下，任意取开一边，开机。好，有一半正常。对于这个奇美的屏幕啊，只要有一半正常，我们就有捡漏的机会。来，左边是好的，故障就出在右边。对于奇美的屏幕灰屏，其实它有一个通病，就是15伏电容容易短路。但是我刚刚注意看了，这个边板上的电容有被动过的痕迹。来，你看这个位置，我们再看这边，那这里都有被焊过的痕迹。我还是自己再来测量一下。来，我们看表，有10K 以上没有短路，15伏电容没有短路就有点难搞了啊。但是我们奇美的屏呢，还有一个通病，就是它的耳朵容易损坏。但是我们D-7的屏幕啊，它是没有耳朵的。有些师傅就会说，我们怎么确定它这张屏是有耳朵是没耳朵呢？来，我们注意看它的去歪线路 ，CK1 到 CK6 有6组时钟信号，这个肯定是没有耳朵的屏幕。而且我们注意观察啊。你看，它这个屏已经被前一个维修师傅已经断过歪了，时钟信号都已经切了，供电也已经切了，这个应该捡漏的机会就非常的渺茫了。电容也被人铲了，歪线路也被人断掉了，剩下这个难啃的骨头啊，就给我了。来看一下到底是哪里的问题啊？来，我们看这个位置，它是不是有明显的进水的痕迹？我们把这个外框拿下来检查。故障点现在已经找到了，就是在X1的这个位置。我接个显示屏给你们看一下，这就是故障点，它是在X1的右边，并不是左边，所以不是去歪线路，这个应该是Vcam线路，它打火引起的这个保护造成的灰屏。现在我准备把这个打火点的两头给它切了。看行不行？这个线路因为它没有进芯片，所以我们切掉是没有关系的。我们一定要找个锋利一点的刀片啊，两头给它切了。这个打火点在后面，开机。哎，点亮了。等一下看效果，看到没有？也没有竖线，完美修复。还是得我叔叔出马呀！此时此刻啊，我想吟诗一首，搏一搏，单车变摩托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说多了又开始飘了。好了，下班回家做饭，拜拜。